你见过导弹安装在机翼上面的攻击机吗？这种导弹安装方式全球只此一家，别无分号。这就是综合了英国和法国的脑洞，乍一看上去非常奇葩，但实际却十分好用，甚至可以称为欧洲第一攻击机的 SCPE-CAT 美洲虎攻击机。在传统的刻板印象中，似乎攻击机这个领域已经被美国的 A10和俄罗斯的苏25进行了平分，但在欧洲依然有这样一种攻击机，它堪称轻型攻击机中的典范。这种攻击机并不装备太重的装甲，而是依靠飞行速度、机动性以及足够多的精确制导弹药来消灭目标。美洲虎就是其中的佼佼者。但你可能不知道的是，这样一种优秀的轻型攻击机，它的设计蓝本实际上是一种喷气式教练机。美洲虎计划于1960年代初，在这个时间节点上，英国提出了一项名为空军参谋目标362的文件，要求使用一种现有技术更先进的喷气式教练机，取代以文瑞轻型战斗机和霍克猎人战斗机为蓝本改装出来的喷气式教练机。碰巧大洋彼岸的法国人也有这个需求，法国人提出的项目被称为战斗战术支援教练机，即 ECAT。项目要求使用廉价的亚音速双用途教练机和轻型攻击机，取代 CM170 附加教师、洛克希德 T33 和达索神秘4。面对如此巨大的订单，国际航空业有头有脸的厂家基本都参加了开发竞标。为了利益最大化，也为了整合更多的先进技术，1965年5月，两国签署了一份谅解备忘录，决定开发2架飞机，一架是满足法国需求的 ECAT 教练机，另外一种则要比 ECAT 更大，满足英法双方需求，被称为 AF 飞机。1966年，宝鸡和英国飞机公司合资成立了 SCPE-CAT， 即生产战斗教练机和战术支援飞机的欧洲公司。这个合资公司主要负责机体的设计以及机身的生产，在设计中，双方就已经敲定了大部分的细节。新飞机的全称就是 SCPE-CAT 美洲虎，其主要设计将基于法国人早先设计的宝鸡 BR-121项目草图，在细节上更多的融合了英国 BAC 带来的技术，包括高升力机翼等设计。而零部件的生产在宝鸡和 BAC 之间分配，飞机本身将在2条生产线上组装，一个在英国，一个在法国。为了避免任何重复工作，每个飞机部件只有一个来源。英国皇家空军所需要的轻型打击战术支援版本是最苛刻的设计，需要拥有超音速性能、卓越的航空电子设备，比法国版本更精确和更复杂的尖端导航攻击系统、移动地图显示、激光测距仪和标记目标导引头。因此，这不得不逼迫法国人重新修改机身。相比起最初的 BR-121 设计，新飞机需要更薄的机翼、重新设计的机身、更高的后座舱和携带有加力燃烧室的发动机。为了让公众和政界依然保持着项目共用设计的错觉，这些细节均未被公布。但实际上，英国的攻击机设计与法国亚音速宝鸡121背道而驰，以至于它实际上就是一种新设计。1968年9月8日，8架原型机中的第一架完成了首飞。这架飞机采用双座设计，配备了第一台量产型劳斯莱斯透博梅卡阿杜尔发动机。这架飞机在第3次的试飞中成功完成了超音速飞行。但不幸的是，在1970年3月26日，第一架美洲虎原型机因发动机起火而在降落时损坏。1969年2月，第2架原型机完成了首飞。这对于一种合作设计而且是全新设计的飞机来说，这个进度已经相当之快了。很快，在1969年的巴黎航展上，3台美洲虎原型机并肩亮相，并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虽然在这之前也有过将双座机喷气式教练机改装为轻型攻击机的案例，但像美洲虎这样将攻击机和教练机的角色完美融合的尚属首次。SCPE-CAT 美洲虎攻击机是一种单座后掠翼双引擎单翼飞机设计，翼面至地面距离很高，便于挂载大型的外部载荷，以及提供充裕的作业空间。机翼后掠角40度，下反角3度，机翼外段前缘缝翼伸长形成锯齿，且在锯齿位置设置有纵向翼刀。前缘缝翼在机动中能提高横向稳定性，翼载荷较高，提高了低空飞行时的稳定性。机翼后缘取消了传统的副翼，内侧为双缝襟翼，外侧襟翼前有2片扰流板，低速时与插动尾翼配合进行横向操纵。尾部布局类似 F4 鬼怪，采用梯形垂尾，平尾是单片全动平尾，有10度下反角。发动机舱下部有外倾的2片副鳍，
在尾喷口之间有着陆拦阻钩，尾椎内有减速伞，减速伞也可被薄条夜光弹代替。起落架样式为前3点式可伸缩起落架，前起落架向后收入舱内，主起落架为双轮结构，配备低压轮胎，适合简易机场使用。升空后向前并转至水平收入主轮舱。主起落架之后有2片液压控制的减速板。在其原始配置中，它的最大起飞重量为15吨级，内部燃料的作战半径为850公里。这使美洲虎的作战范围比世界上任何一种轻型攻击机都要远，尤其是米高扬、格列维奇的米格27。这架飞机使用劳斯莱斯透博梅卡阿杜尔发动机，这款发动机在美洲虎立项之初就与其共同研发，并且其主要参数指标以及外形、体积等都是专门为美洲虎攻击机而设计。为了美洲虎项目，劳斯莱斯和透博梅卡之间建立了单独的合作伙伴关系，开发一种带加力燃烧式的双轴涡扇发动机，即我们目前见到的阿杜尔发动机。这款发动机到底有多优秀呢？它的推力只需要1台就可以轻而易举地让美洲虎攻击机飞起来。但因为美洲虎毕竟是个攻击机，所以为了在对地攻击中防止被地面防空系统瘫痪发动机导致坠机，美洲虎这才安装了2台发动机。考虑到在前线进行对地攻击，机体难免损伤，美洲虎的发动机还设计了快拆功能，地勤可以在30分钟内拆下受损发动机，并且换上新的。比较有趣的是，当美洲虎第一次试飞时，也是这台发动机第一次上天。第一批阿杜尔发动机被称为阿杜尔 MK101， 共生产了40台，但在随后的飞行中，这批发动机被证明加力燃烧室具有一些问题，并且油门响应也比较迟缓，于是后续的阿杜尔 MK102 改进了这些问题。另外一个具有较大改变的则是 MK104， 这是1980年代初期推出的更强大的版本，具有700度的工作温度，比之前的版本多了60度，能够承受约5500磅的干重和8000磅的最大静态加力燃烧推力。虽然它在起飞时的均推上只是比旧型号略好一些，但该发动机提高了美洲虎的低功率重量比，并实现了更好的性能。起飞时的推力增加了 10%， 在高压音速巡航中推力增加了 27%， 帮助美洲虎在其典型的飞行包线中获得了更卓越的机动性。另外，阿杜尔发动机还有另外一种版本，这种版本是成本更低且不带加力燃烧室的版本，它的目的就是为了在教练机上摒弃用不到的加力燃烧功能，从而节省军费。非加力版本的美洲虎成功通过了美国空军参谋目标362中对于教练机的要求。这一版本的阿杜尔发动机被称为阿杜尔 MK15101。最绝的是，这一款发动机还成为了日后喷气式教练机的标配，包括但不限于日本30的 T2 教练机、衍生的 F1 战斗机、麦克唐纳、道格拉斯 T45 苍鹰等飞机都采用了这台发动机。武器方面，以美洲虎 A 为例，该飞机共有5个外挂点，每侧翼下2个，机腹中线1个。中线和机翼内侧挂架最大负载1130公斤，机翼外侧挂架565公斤，总外挂负载4540公斤。美洲虎 A 的典型外挂有传统无制导航空炸弹、贝鲁甲或其他集束炸弹、SNEB 68毫米无制导火箭弹、科帕奇副油箱、魔术空对空导弹等，多种空对空或者空对地挂载。而且比较奇特的是，美洲虎除了翼下挂架之外，还有翼上挂架，可以在机翼上方安装2枚红外格斗弹。道理其实也很简单，当导弹挂在机翼下面时，一定会影响空对地武器的挂载。2发导弹和2枚炸弹哪个更重要？不用问，当然是后者。但是对于前线对地攻击任务，2发防身的空空导弹又是不可或缺的。所以英国设计师就想出来了这个办法。不难看出，这个空空导弹的挂载方法参考了英国的闪电战斗机，在翼上挂载导弹并没有显著影响美洲虎的气动。唯一不满的是，加入地勤需要装填这2发导弹，那么必须抱着导弹站在高高的梯子上，才能让导弹够到上翼面的挂架。最后，每个飞机都应该有的航炮方面，美洲虎 A 机身下方2侧安装2门30毫米 DFA 553航炮，备弹300发，射速1300发每分钟。机炮可以选择2门齐射或者1门单独开火，用来对付软目标或者飞行器，是绝对够用的火力选择。在航电系统方面，从一开始美洲虎就配备了导航和攻击系统。虽然美洲虎 A 版本具有可靠的双陀螺仪系统和源自幻影3E的多普勒雷达，但英国使用的美洲虎 JR1 依然换装了全新的数字系统，可能这也是英国对于法国飞机的一点点不满。新的数字化系统带有惯性导航系统、平视显示器、机头中的激光测距和标记瞄准系统，这些系统基本是当时的最新技术，尤其是激光测距和标记瞄准系统，它让美洲虎成为了最早一批可以用激光引导武器的飞机之一。但由于这些设备过于先进，超出了那个时代的水平，所以在日常使用中可靠性是个严重的问题。
随着时间的流逝，美洲虎的航电系统也变得更多。例如，法国的美洲虎就普遍配备了法军当时装备的 ATLS-2 瞄准吊舱，并且在1994到95年期间，针对于反舰任务的需求，一些美洲虎增加了发射 AS-30 和反舰海鹰等导弹的能力。一些印度空军飞机配备了龙舌兰雷达系统，专门用于海上打击。印度后来在其美洲虎机队中开发了 DARIN 系统，该系统配备了现代化的1553数据总线。尽管在海湾战争等战区中，美洲虎被证明在机械上比后续的狂风战斗轰炸机更可靠，但该飞机的航空电子设备是执行任务的障碍。比如，由于美洲虎 A 在导航和目标获取方面的缺点，在海湾战争中，法国美洲虎不得不由幻影 F1CR 侦察机护送充当向导。而另外一项关于美洲虎更先进的例证是，英国皇家空军的12架美洲虎分遣队飞行了612架次战斗架次，没有损失任何飞机。岁月不饶人，虽然美洲虎攻击机是一种在冷战中期被设计和制造的轻型攻击教练机，但其出色的前瞻性以及综合英法两大航空大国实力所制造出来的攻击机，即使放在21世纪也毫不逊色。但时过境迁，21世纪的对地攻击已经不需要专制攻击机来提供，由全球定位系统和精确制导武器所组成的新型对地攻击手段，对载机性能的要求越来越低。简单来说，如果你需要密接空中支援，那么你甚至不需要一架专职的攻击机，可能一架挂满 GDAM 的 B-52 战略轰炸机能为你提供更长时间的密接空中支援。所以在海湾战争之后，战争的形态发生了重大变化。对于美洲虎来说，由于过时的导航系统无法提供所需的精度，法国和英国的美洲虎都迅速用全球定位系统接收器进行了改装，这是当时的一项最新技术。而另外一项改进则是携带吊舱的能力。在1995年，北约在波斯尼亚和黑塞哥维那的轰炸行动及蓄意武力行动之前，10几架美洲虎进行了升级，能够携带 TIALD 激光指示吊舱，并分别重新命名为美洲虎 JR-1B 或 T2B。不久之后，英国皇家空军将其美洲虎机队升级到通用标准，纳入了 TIALD 和使用新侦察舱的能力。TIALD 升级的成功，使英国空军继续美洲虎机队下2个阶段的升级计划。第一阶段是美洲虎96计划，基本上按 JR-1B 标准实施，支持 TIALD， 安装 MIL-STD-1553B 总线，更换新 HUD 和 TIALD 操纵杆。但是并不是所有的美洲虎96都安装了 JR-1B 的多功能下线，美洲虎96还实现了手不离杆操作，并改进导航攻击系统。美洲虎97计划则是在美洲虎96的基础上进一步改进，安装了一个20厘米乘15厘米大型彩色多功能下线，更先进的任务计划系统，座舱布局与夜视镜兼容，还采用了 JEC 可马尼和霍尼韦尔联合研制的头盔瞄准系统。HMSS 可以引导武器攻击偏离轴线的目标，也可用于导航。美洲虎96与美洲虎97之间唯一看得见的区别就是座舱盖中央的 HMSS 头部位置传感器。已经升级的飞机使用阿杜尔106替换了阿杜尔104发动机。阿杜尔106采用的 T45 苍鹰教练机上阿杜尔811的核心机和加力燃烧器，以及数字发动机控制系统。与104相比，阿杜尔106简化维护，提高可靠性，并且推力增加了 6%。所有阿杜尔106都翻新自阿杜尔104。事实上，美洲虎在迟暮之年还可能接受几次升级。候选方案包括综合数据 MODEM、内置 FLIR、集成瑞典 BOL 薄条夜光弹发射器上的翼扇挂架，以及可以使用硫磺石导弹等。在战绩方面，1991年1月17日，12架法国美洲虎轰炸了科威特的艾哈迈德加比尔空军基地，3架战机在袭击中受损，但凭借着出色的抗毁能力，他们都安全返回了基地。1月26日，英国皇家空军美洲虎和狂风突袭了科威特的几个残导弹发射基地，以鼓励人们认为联军即将发动的沙漠风暴行动即将解放该国。30日，2架英国皇家空军美洲虎用火箭和机炮摧毁了一艘博尔诺奇尼级登陆舰。此外，美洲虎还对战区进行了宝贵的侦察，为联军提供情报。1991年3月，在沙漠风暴结束时，英法两国的美洲虎都从中东地区撤出。总的来说，美洲虎是一种优秀的轻型攻击机，在高级教练机的角色上也发挥得相当之好。但比较可惜的是，它的制造时间较早，没有预留太多冗余空间，以留给后续改造。这也导致在欧洲，它被机体性能更差，但是航电更先进的狂风战斗轰炸机迅速替代。但在此之前，美洲虎早已完成了它的历史使命，说这种飞机寿终正寝也毫不为过。好了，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您还有什么需要补充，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一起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视频见。